各位我们上个礼拜六的活动，各位棒不棒啊？各位有没有很大的体悟和收获啊？有。真的老师在活动开始之前也跟我们开示过，这个活动在于我们自己本身收源多少回来，收回来多少东西而不是在于外向外向。法会如果要办的几万人，甚至要办得多热闹，那都很容易。重点在实质内在的内涵，你能不能在这边提升一些，不要说超越什么，就是自己能够自求内证、自我提升，这个会比较要紧的。就像我们法师看金弓强棍，没有了，对，鼓掌一下。他那一天结束之后，隔天，把所有的群组，包含他自己的群组赖全部都退出，然后就跟金源这边就我们稍微通一下那个赖那个叫赖对赖慢慢按就那个叫赖然后他是说他先整理一下稍微圆融一下自己。要闭关一段时间，结果没想到隔天就说他出关了，那么快那今天就不一样了，各位，这个能量的变化很快，这个部分全凭意识能量频率的提升，全凭自己全凭自己。常常老师跟我们开示就是全凭这个心意下功夫全凭心意下功夫你愿不愿意交托给你的真主人很重要。为什么我们协会是这个？我们目前还没有协会了但是因为经过这个活动的时候，我们发现可能我们必须要也有一个团体的成立了。因为老师几十年下来我也只有跟他5年，因为老师这5年前把我救回来了老师给我的观念就是说，没有团体的团体，宗教的宗教，组织的组织。就是这样子，为了这个慈悲愿力，为了这个唤醒众生，就是无怨无悔的付出。所以说一直以来都没有团体，但是这一次办这个活动以后，我们还必须要透过其他的立案的团体，才能够去跟政府接洽，然后才能够做很多的事情，而且中间还要卡着一个别的单位，你懂吗？有时候他怎么去做连结，我们也不清楚。各位能理解我意思吗？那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在连结的过程中，传递这个讯息的过程中，难免都会失真嘛？甚至会加上作意嘛，会加上他们自己的意思。所以说，有时候不尽能够圆满但是已经呈现出来，就是那一天各位看到的这个所展示出来，就是各位看到的一切所以说，慢慢的有可能。从这个地方去思维以后，有可能就是要慢慢的去，所谓的在社会上面要组织我们自己的一个团体吧。昨天静源也去市政府，然后去拜访其他一些有这方面经验的人，他们都说你们这样子非常可惜，能量这么大，但是你们没有一个，他是比喻说身份证就像这个团体有没有一个身份证你就可以跟很多的团体做结合交流甚至可以让很多的人有一个寄托，是不是？还有一个可以参与的地方，而不是好像都没有地方，他们想要来付出发心都没有办法甚至想要进一步的说要学习也没办法，只能就是每个月透过各地的课程来这边学习。所以说进一步我们可能就会成立这种所谓的在社会上所谓的团体组织吧，是这样，因缘就从24号开始，应该经过这一次活动以后，我们也有这种形式说真的要让更多的人知道白净法、白净事。更多人能够唤醒自己的话，可能也需要一个组织出来，一个公益的组织出来，是这样子。
也是到时候进一步的话，也要落实像老师讲的，白净斋甚至是白净村，那这个可能都需要组织吧，需要一个团体，因为老师这5年下来，我跟着老师旁边看到很多，甚至有的人吃了20-30年的药，真的不需要吃药，只要阳光、空气、水跟大地交流，他的病就会好。透过运动，但是他却要被他却要被药物控制20-30年，而且是越吃越糟糕，因为那些药控制这边的心意识的变化，它是不是越来越僵啊？越没法灵活。人生就是被那些小小的药丸控制的，各位，我们希望我们未来就是被这个药丸控制嘛。这些药丸都有它的讯息。各位，那个药厂有没有？他们做药丸里面它都有它的信息，才能去控制我们的人体的信息。这里面它为了它的，其实全世界有少数的家族啦，大概至少有12个家族在控制全世界。这个有时候不能讲，因为有时候会引来他们的问题。这个部分的话，他们会用一些很多东西来控制我们全人类，为他们而做牛做马。各位了解吗？了解。那你如果说你要在这里面打算的话，你就是要跳脱出来，你就是不要去在他们的系统里面去沉沦嘛，去轮回。各位这样能够理解吗？是这样的。所以说他们用这个微妙的生命的讯息透过物理化学结合以后，来控制我们人类的信息。所以说你就只能维持就不错了，但是基本上都是往下，直到你的肉体毁掉，最后面判你死刑这样。所以说，我们的生命要不要被别人掌握啊？不要。只有一个人说不要，只有2个说不要。拒绝。老师，我们下课好，因为大家都要被控制了。所以说，真的，老师跟我们开示过，我们的生命是一点一滴自己努力要回来的。生命真的是自己一点一滴努力要回来，不是别人赐予你的，不是别人给你的。所以说24号过后，有很多人打电话来，甚至不认识的，因为但是我们传单都有我们的电话嘛。你们办得很成功真的是很庄严。而且甚至有人还跟我分享，电话就不用钱了，跟我分享。我几十年，从我出生到现在几十年下来，从来没有遇过台风会自己消失的。那个台风的名字也很好玩，叫做拒绝。我就跟他说，对啊，拒绝来台湾嘛，所以它消失了。他叫拒绝嘛，对不对？拒绝来台湾嘛。然后第二个，那个我们在和平区有上课的一个单位，老师有每个月去上课一个单位，他们那边的那个师兄他就讲说，因为他们的位置在最后面，他就讲说，我有观察过，真的几乎没有人离开，而且人一直进来。老人家最怕久坐了，坐不住。但是那一天真的没有人离开，我也不晓得你们怎么办到的。我就跟他回答说，老师的慈悲愿力了，大家的共振。所以说他们也觉得不可思议。第3个，每个人在当下能够安住在那边，很神奇。有的人好几个人，他们要赶喜宴那天好日子，结果就坐到最后面结束了。就坐到最后面了，我10点就要走了。做到最后面结束了这样子，真的，他们都觉得不可思议。所以说，是不是我们自己想出来的？不是，一切都是我们要走过才知道。所以说，这条路老师开示过，就是自求内证。你没有做，你这边预设立场、担心、害怕都没有意义，只会让这个情况更糟而已。各位同意吗？
同意。但是今天你放下一切，就是刚刚我们吃饭前所看到的，放下粉身碎骨，就是放下我执法执，你就单纯放下一切，去走这条路看看，有时候答案会出乎你意料之外，就看你愿不愿意往前走。这一步看起来很小步，但是很多人走不出来，一直在后面推，甚至拿鞭子抽他，像牛一样拿鞭子抽他，还是把个鼻环那么拉他，这一步都走不出来，真的走不出来。很多人太多了，很可惜。明明有这个值，明明有这个因缘，哦，没有办法。所以说，生命是交给别人的，不是的，在自己手上，真的在自己手上，没有人能够勉强你。老师那一天我在舞台后面，台上舞台后面，我也感动到哭了，因为老师用他的生命能量，你会很感动。握紧他生命能量，看能不能一次全部唤醒。如果你有在场的话，你真的很感动。我那个炮口，整个好像竭尽实力，用这样握紧他所有的能量全部出去，希望每个人都能够唤醒。在场有1000个全部入白净。老师是这样慈悲的，真的。所以说在后面也后面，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这个感动啊？真的就是如此。所以说我们这个标是，娑婆世界，娑婆是什么意思？沙婆吧。沙婆世界沙婆。所以说，你不要让沙。沙婆啊，沙婆啊。你不要沙。所以说有多这一点啊。从来最对。重点啊。沙婆有吹。有吹。所以说老师讲明安利白净是嘛。讲明安利白净是嘛，就是这一点。那这一个以一般的术语解释，比如说我们讲无极太极好了，无极这就无极嘛，沙婆嘛，那里面有没有东西？有呢，真的有东西了，来取你沙婆嘛。你傻就不得了了，对吧？怎么连沙婆世界？所以说，这个意思叫什么？有没有插奇光啊？你那个小子，你够跳的呢。我还是自筹了一点，因为节省时间，等下还要请老师上来开始。真嘛，不是啊，真心放下，当前即是真阳光、真火、真水一体俱全，什么意思？这就是我们老师常常跟我们讲的，开示的还我本来面目，就是这个就是我们原来的源头，本来的面目，沙婆对吧？龙虎啦，所以说一切都具足。这就是我们为什么我们常常说要回到这边白净这边，就是在这边。那既然都沙婆，要假名安利，我们才能够有这个方法修，以此道修行嘛，对不对？以此道进入气入嘛。所以说多了这一点。这一点就是像《法华经》讲的，化成玉品。世尊为了让这些孩子有没有世尊维护嘛，这些修行者为子嘛，让这些孩子能够在这个3大阿僧祇劫的修行道路上面，不要退心，不要懈怠，不要半途而废。他就讲明安利一个城嘛，对不对？化城嘛，这个城就是在这边，这就是城。你们走到这边辛苦了，这边中间有一个中继站，有一个城，你们可以进来休息。我们就可以从这边进去，进去之后这个城就马上化掉了，就没了。因为它是虚的、虚无的，各位了解吗？同样的，白净寺你进去之后，白净寺就没了。如果你执着在这边的话，你就卡在那边。
你也进不去，你也没办法提升。所以说，在一切的过程中，就像刚刚有好几个来分享的，在一切的过程中，你出现了任何的境界和景象，都要放下。常常有一个譬喻，就是说我们在开高速公路的时候，如果说旁边的景色很美，你开的时候转头过去看，你会不会很容易出事啊？会不会出车祸嘞？同样的道理，这些境界都不值得你留恋。你真正要走的路，就是目标，就是终极目标，就是回到那边去，就是回到这个沙漠里来配合就了。法师笑来看一下，回到这边里面去。所以说，当前即是真阳观，什么意思？我们原来的本来面目，所有的宗教经典全部都在说这个，直指人心，这个就是最后面的地方，真阳观，我们早上老师我刚刚看到有写克己复礼嘛，对不对？有没有？有。体就是阴土，国土就是我们身体嘛。我们出生的时候命浊嘛，累积累世的因果业力都在里面嘛。就像老师讲的，我们的祖先都在我们 DNA 里面，对不对？对。阴土，所以说你必须要克不是杀掉它，不是消灭它，不是消灭它，是你要去包容它，讲克服也可以，这是每个人的层次的问题。最后面就是高频率把低频率给包容，不是杀掉它，不是害掉它。你今天你消灭它，你还会建立成另外一个因果业力，你会开一个新的业力系统出来，它是你还要跟它作意，好吗？跟它还轮回就对了。所以说你只能去包容它，包含它了，意思就是这个就是含万的意思吧，有没有？还以为是含蛮熊脑，你知道吗？含蛮什么都有嘞，含万你知无？以后人甲你讲含班，你讲谢谢人。你别讲，你不要生气，你知道吗？我直接含班，对吧？干跳袂使哦，干跳是贵呢。含班是做福的，无共哦，你知无？不懂。所以说，真阳的意思就是纯阳，就是至善之地。我们儒家讲的至善之地。六祖坛经也讲不失善不失恶的地方就在这边。在这边，真火真水，这就是我们体内的火和水。以俱全什么意思？就是我们老师常常跟我们开示讲的。火本具足，我们常常在外面学习很多的方法，能量啊、光啊，还是禅坐什么的，好像都在找这个什么打通任督二脉啊，还是说放光什么光进来怎么样的，其实全部都具足了，只是我们会不会用而已，不要外求，不要外求，这个就是先天原来的火和水，好了，我们用八卦来讲这样可能各位不太懂。八卦，这个叫什么？前三点，这是前。这是坤六段嘛？这是先天八卦，也就是河图。这是先天八卦。我们本来面目之前就是先天的，就是一般人家讲的前命，前性性命心命嘛，前性坤命。但是我们一花花落地的时候，小孩子出生的花花落地的时候，脐带剪断的时候，就变成后天八卦。后天八卦也就是洛书，这一点真阳少掉了，跑到这边来了。
变成怎么样？离中虚，离火，坎中满，坎水，就是这样的。所以说这一点要归位，就真的是功夫了，变成先天命，我们就是差这一点而已。以八卦系统来讲的话，但是这个部分也仅止于一个术的讨论，但是我因为家拢沙龙火嘛，你还在讲沙火嘛，你起码加沙火嘛，所以说有一个依据，就讲这个给方便吧，好不好？不要执着，不要执着。所以说河图洛书它的变化就是这样子，当我们挖落地的时候，我们的离中虚，我们的火往上跑了。心脏还有我们的脑部火往上跑，我们的水坎命往下流，有没有？我们的那个内经图有没有看过？都往下流，往下流。所以说离火坎命没办法交流，就形成水火未济。水火未济。那今天我们就是要把水火相济。调和它，火一直上来的话，你会生病甚至你会中风有没有？我们生气的时候人会吼起来，有没有？火一直往上面烧啊，不要生气了。那这个水的部分就是我们生命的能量、生命的讯息嘛，就是我们所谓的先天气嘛，也就是一般人家讲的元气嘛，下流，流下来了，它回不来了，所以说它要归位，这一点真阳，这一点气要归回来，还精补脑嘛，脑部的水才会充盈，这个水就是气，先天气，所以说今天这个过程，也就是要我们还我本来面目的过程，那像老师刚才讲到，他都没有休息，但是精神很好。甚至想要睡，刻意想要睡都不行，那继续做功课，那这是对的因为，这个过程有三个部分，神满不失眠，这个有一个过程，精神非常好，因为能量非常好，不会想要睡觉，气饱。饭不吃，我想要吃东西。像老师吃东西很少，有没有注意到？气非常饱，整天下来全部都在讲话，全部都在付出，他也不会觉得累。他吃东西吃一点点，但是他的能量是我们在座的各位，他是最好的，对不对？对。从早上出门。然后在车上继续开司机讲到这边上课继续讲，然后我们回去继续讲，没有休息我们都还会在上面说，他不会搞不好他还帮你撒口水都不知道，开玩笑，精满精气神吧，精满，不失仪。你不会想要去那种男女之事，甚至有那种邪念，有没有？这个淫不一定只有指男女之间的事情，包含的负向的念头。如果你的精神非常饱满的时候，你不容易有负向的念头，因为你整个充沛了，正气充满。所以说我们常常有负向的意念，往往就是因为精气神不充沛了。引动了你的生理，就引动了你的精神非常差，然后容易负向嘛，然后让自己一直处于在低频率的状态之下，没办法提升嘛，然后你会觉得很容易，你会常常觉得好像自己没有路可以走了，好像没有人关心你啊，没有人了解你啊，然后常常好像容易被人家欺负啊，容易受到挫折啊，心容易常常受伤，就这样子。结果问题来自于哪里？自己。你自己精气神一直让它弱，一直让它泄啊。所以说，还我本来面目，
什么叫还我本来面目？所有宗教里面，他最推崇的是什么？各位最接近仙佛的是什么人？六祖。六祖对了，严格逼的声音说前面六祖。你是最接近的，你就还本来面目。孩子。最接近仙佛的人就是孩子。圣经有讲，在天堂里，孩子是最伟大的。圣经里面有讲这句话。哦，六祖坛经也讲啊，还我本来面目啊，孩，因为他最真嘛。对，然后孟子也讲啊，赤子之心有没有？大人者应当要保持赤子之心啊，全部都在讲孩子。为什么这个孩？子亥，这边也讲到，有天干嘛，有地，这个地支嘛，对不对？一个头，一个尾，一个阴，一个阳，子亥合，就阴阳合在一起，回到原来的地方了。那这个孩子的孩，他有什么样的？为什么大家都会推崇这个赤子之心呢？它有几个特色。第一个，它最无私无邪的，有没有？无邪念啊，最天真无邪念的。第二个，你看小孩子的眼睛有没有一线而已，有没有？有没有注意看刚出生的吗？这个叫什么意思？像法师那样的，好可爱，太可爱了。怎么样？那个不是我。有没有？小孩子刚出生是这样，眼睛一线而已。摄影的时候这样。这个叫什么？垂帘。垂帘听政，那个是政治武则天。垂帘。我们眼睛八分闭，二目要回光嘛，你才能够进入到一点真太阳，这一点，你才能进去的。所以说，我们常常闲来无事，还是说时时刻刻分分秒秒都能够进入的话，那是最好的那不行的话，你要操练，稍微守住自己。圣经讲保守嘛，我们国家讲保任嘛，意思都一样的，把自己的精气神保留下来，保证下来。这个你如何去开启进入这个光，也就是我们透过这两个子亥合嘛，两个眼睛光二目要回光，往内环照自己，回到这边，回到这边，所以说如何去调和自己，秘密最大的秘密就在这边。刚刚我有看到这个老师有画，对不对？这个经线是什么？一般宗教叫经线啊。其实这个是什么？为什么当下来生佛，未来佛是迷的？放之六合为迷，会藏于密为乐，也就是什么？呼吸。所以说老师一直在教我们要认真，要记得呼吸呢，要认真呼吸呢。各位有没有常常记得呼吸啊？有。我还是觉得不讲你真的你真的你知道你时时刻刻在分分秒秒在呼吸吗？这个是学问哎，真的是学问哎，呼吸是学问。你要如何去达到这个过程，进入到这个里面？呼吸很重要，你不会正确的深呼吸，你没办法进去的。所以说婴儿有没有？他最天真的，他是用什么呼吸？是这边。肚子。他哭的时候，那个声音很大，全世界都听得到。对，真的是很厉害，他用这边。所以说，孩子他的很多的意象就在这边，他的道理就在这边。所以说，如何回到原来的地方，就在这，道理也是如此。所以说今天上来，纪元上来跟各位分享这一段，用另外一个方式来跟各位分享。因为像我们这边也